苏女士，菜已经热过2次了，还等顾先生吗？撤了吧。蛋糕送给值班的人，袖扣也不要了吗？装起来。他上个月随口说过，缺一对袖扣。今天是什么日子？结婚3周年。我没忘，设备运输出了问题。再等我半个小时。你2个事前也这么说。程川，社区明早8点前必须收到设备。他的项目重要，那我呢？你不用回答了。现在我的答案是不继续。苏婉宁，这种话不能在电话里说。我想了3个月。3个月？3个月。我等过你很多次，这一次不等了。你现在这么紧张，是因为爱我，还是因为我第一次没按你的安排留下？你一定要离婚。今晚等你的人若不是我，你还会觉得他应该理解你吗？他不是在闹脾气，他是真的不要我了。10点半会诊，我只有20分钟。你为什么突然要离婚？不是突然，去年生日我问过你，我们这样真的像夫妻吗？结婚证是真的，没必要纠结形式。那天有临时评演，我从没怪你工作，我只是受够了猜。猜什么？猜你接我下班是想见我，还是爷爷安排？想见我，还是爷爷安排？猜你替我挡酒是心疼，还是顾家体面？猜你记得我芒果过敏是在意，还是助理提醒？我没有亏待过你。是，你尊重我的工作，也尽到了丈夫的责任。那为什么离婚？因为责任不等于爱。我不想一辈子靠细节拼凑自己被爱的证据。我可以改。因为我要走，所以改。至少给我机会。你先签字，等我真正自由以后，你再决定要不要重新认识我。你要我先放你走，再追你？我没要求你追，我只要求你承认我有离开的权利。
如果我不签呢？那就依法处理。顾承川，你真正想要的究竟是一个妻子，还是一个永远不会拒绝你的人？你真的一点都不爱我了？爱，爱。可我不想再用爱伤害自己。比他不爱更可怕的是，他还爱着，却宁愿放弃我。机场新闻澄清了，但网友还在猜我是不是你们离婚的原因。婉宁不是因为你。他说什么？是我不爱他，是我不爱他。那你爱吗？为什么你们都问这个？因为这是婚姻里最基础的问题。你向他解释过，我们从没谈过恋爱吗？新闻稿解释了。不是，他要的不是公关文案，他要的是你亲口选择他。我娶了她。娶一个人不等于看见他。你想过牵我的手吗？没有。吻我呢？没有。和我组成家庭呢？没有。那你对我只是习惯照顾。可婉宁发烧，你把会议改成线上；他出差，你提前查天气。他被人为难，你当晚终止合作。都是合理安排。你每次不敢承认，就说是合理安排。如果我签了，他再也不回来呢？那是你迟到的代价。他要的是选择权，不是被婚姻堵住出口。你从小看父母争吵，你觉得谁先承认在乎，谁就失去主动。可你保护了自己的体面，却让他承担了全部不安。别提他们。你看，你不是不会爱，你只是怕承认。原来纪念日那晚，他准备的不是离婚，他原本想留下。
顾城川真签了。你怎么还哭？我没想到，我没想到，他第一次尊重我的决定，是在婚姻结束时。我不想离婚，但不能因为不想就剥夺你的选择。手续照常办理。等你自由以后，我会重新认识你。你拒绝，我也尊重。双方确认解除婚姻关系。确认。确认。你呢？我还有一把。你什么时候学会撒这么明显的谎？过来。纪念日失约，生日让你独自等。你想合并书房，我却说没必要。我现在才懂，同一个空间，你不是缺桌子，是想和我待在同一个空间。现在听见这些，我还是会难受。那我不说了。我没让你闭嘴。那我先听。你告诉我，哪里最难受？这段过去，应该由你来处理。扔掉也好，留下也好，都该你来定，不该还放在我手里。像我还能替你做决定。下个月，我去京市进修1年。这是你的事业，我不反对。以前你会拿爷爷留我，爷爷有其他医生。你不该永远为顾家的需要让路。等你回来，我还能重新追你吗？社区筛查不能只做检查，需要医生、社区和后续转诊一起配合。可以。我刚才一起配合。可以。我刚才说的重点是什么？不是，项目不使用你的名字，也不和我们是否重新开始挂钩。私人关系不能影响公益判断，按制度审核。申请通过，按方案进入设备验收和签约流程。设备验收通过了，你为什么没来？顾城川，你笑了。陆教授，论文改完了吗？
陆教授，论文改完了吗？为什么你们的结果和另一家机构不一样？苏医生，要不要联系平台删视频？不删，保存原始记录，设备日志、操作记录，一项都不能少。提交第三方复核，现在删，只会让人觉得我们在回避。顾总，公关部可以马上压下去。不许压，保存全部材料，暂停争议批次发布，邀请独立专家复核。您不是相信苏医生吗？相信他，不等于跳过程序。有问题就改，没问题就让事实说话。你为什么没处理舆情？你需要的是专业结论，不是你需要的是专业结论，不是故事替你堵住质疑。你不怕真有问题？有问题就整改，没问题就澄清。我相信你的专业，也相信你会负责。设备校准、现场操作和数据记录均符合规范，争议来自筛查标准不同，现场解释也确实不够充分。不要指责患者家属，设备合规不代表我们解释的足够清楚。我发布的视频信息不完整，给项目组造成了误解，我向相关人员道歉。设备和操作合规，但我们的说明流程不合格。这次争议不是用来证明我们没错，而是提醒我们哪里做的不够。为什么坐这么远？我不是医疗人员，坐前面会影响讨论。你以前可不会觉得仅影响别人。以前自我感觉太好。晚上一起吃饭吗？只是工作餐。好。别误会。不会。你笑得太明显了。会议结束了就回来吃饭，家里等你。会议累不累？先坐一会儿。怎么弄的？社区项目缺人，搬设备时撞了门框。哼，以前连行李都不肯搬，现在倒会干活了。以前做的不好，现在学。伤口别碰水。好。你现在怎么什么都说好？以前总反驳你，后来发现你多数时候是对的。只是多数。万宁，我和林清瑶从来没有谈过恋爱。新闻澄清过了，但我没有亲口告诉你。我不在乎流言，不代表你不会受伤。现在解释抹不掉过去。我知道，我只是不要你再猜。我只是不要你再猜。
苏婉宁，我爱你。你确定不是因为我离开，你不习惯？我去做过咨询，咨询师问，如果你永远不回来，我还会不会改变？你怎么答？会。尊重、沟通、承担责任，不该只是追回你的手段。那你爱我什么？爱你认真工作，爱你受了委屈，也没有把林清瑶当敌人。爱你明明还爱我，却先保护自己。还有呢？爱你，但不要求你因为这句话留下。你能坚持多久？我不能保证永远不犯错，但我保证犯错以后不逃。不用沉默逼你妥协，不让你一个人猜。我好像开始相信他了，可我也更怕再走回去一次。你在哪里？公司会议延长，我20分钟后到。为什么不提前说？我忘了。今天不见了。只是20分钟。今天不见了。只是20分钟。你一定要把我判回原点吗？判回原点。我没有判你，是你一着急就把我的感受叫成审判。对不起，我刚才……重新了解，不是把过去的错误清零，更不是你改过几次，我就必须你宽容下一次失望。这周不要见面。你是在惩罚我？你看，你第一反应还是这个。好，不是你惩罚我，是我需要想清楚，为什么犯错后，先保护的还是自己。顾先生，还上菜吗？不上。那晚我不只忘了消息，我还觉得自己已经改了这么多，你为什么不能原谅这一次？后来才明白，改变不是存款，不能抵消今天的错误。下周6 6点半，这是第2次约会，不是第2次原谅。你的研究方向适合留在京师。
可以认真考虑。你的研究方向适合留在京师，可以认真考虑。这会是苏婉宁的人创，是不是叫小手？有话就说。我不喜欢他那么了解你，所以刚才有一瞬间，我想让你以后少和他单独吃饭。为什么没说？因为那是我的不安，不是你的义务。我会嫉妒，也怕他比我更适合你，但不能要求你用放弃正常工作关系证明爱我。这么大方？不大方。我在走廊站了3分钟，才忍住没进去打断你们。我嫉妒的不是他才喜欢你，我嫉妒的不是他才喜欢你，是他比我更早学会认真听你说话。他见过那个不需要委屈自己的苏婉宁。陆教授没有喜欢我。我知道，情绪可以不讲道理，行为必须有边界。婉宁，不许得寸进尺。还有，别一直笑。忍不住。那扇门好像已经再也关不严了。顾先生追了苏医生快1年，顾先生与陆岩向公益首长痛力求偿，他还不答应，是不是太冷漠？请收回这句话。这是网友的看法。错误看法，不该包装成合理提问。我改变，是因为过去的我做错了，不是为了向他索取原谅。他不接受，是他的权利。有人说苏医生靠您获得公益资源，项目独立审核，他不参与资金决策。不要把一个独立女性的成绩归结为她身边站着什么男人。那您怎么评价过去的婚姻？是过去的我配不上他的认真。他不接受是他的权利，不要把独立女性的成绩归结于男人，配不上他的认真。我怕重新在一起以后，你觉得已经把我追回来了，又变回过去。我不能用保证让你相信，只能给你持续的行动和选择权。即使重新在一起，
你也可以继续工作，可以去任何城市，也可以拒绝我。如果我再用沉默逼你妥协，你仍然可以离开。我可以抱你吗？只能一下。呀，我还是会怕。那就慢一点。害怕不用马上消失，只要别再让你一个人扛。顾城川追了您快1年，虽然是结束的关系，立马找把错了时间外。您是在考验他，在考验他吗？立马找把错了时间外。您是在考验他，在考验他吗？他没有考验任何人，我做什么是我的选择，不能变成他的压力。他也不欠我结果。你准备等多久？我不是等你心软，是等自己真正值得你重新考虑。我没扔，但也不会重新带。我知道，我知道。我们可以重新开始，只是交往，不是复婚。好，不搬回旧房子。6个月关系修复期，不是试用，是重新学习怎么做伴侣。重要变动提前告知，争执可以暂停，不能故意失联。3，不拿付出要能故意失联。3，不拿付出要求回报。4，不替对方做决定。还有吗？我不会再把你放在自己前面。这一次，我先照顾自己的感受。这是最重要的一条。他只提醒我，我曾经因为爱你，把自己弄丢过一次。以后你发现自己又在委屈，我会听，也会和你一起改。你没有意见？也会和你一起改。你没有意见？有。6个月后，我能申请延长吗？看表现。3年临床研究项目负责人。这是好机会，你应该去。就这样。你想去，不是吗？我想去，我想去，不代表我不需要你舍不得。我们才刚开始，3年异地，你一句挽留都没有。我支持你的事业有什么错？没错，可尊重不是退出讨论。
我把文件给你，是想一起面对，不是让你表现大度。难道支持你也错？你又开始只证明自己没错。明天下午6点再谈，我不会失联。你也别让助理劝我。表达舍不得和替他做决定不是一回事。您以前不说爱，现在只是换成不说舍不得。我把尊重理解成退出，我舍不得你去，也希望你留下。想到3年不能每天见，我会难受，也怕我们重复过去。然后呢？这是我的希望，不是命令。我们一起讨论双城安排。我每个月来京市1周，你每2个月回临城1次。临城项目重新分权，每3个月复盘1次，状态不好就共同调整。你愿意放权？调整工作方式，不是为你放弃事业。这才是我想听的，一句轻飘飘的你应该去，是你愿意和我一起承担选择。可以抱你吗？先把方案写出来。现在写。还记得我为什么想合起来吗？你不是缺一张大桌子，只是想和我待在同一个空间。只是想和我待在同一个空间。事业同等重要，重大决定共同讨论，但不互相审批。争执可以暂停，但不能失联。不以金钱、家庭和过往付出要求妥协。每半年复盘。最后一条是给我的，也是给我的。没有钻石。你做手术不方便。为什么不刻日期？以前的婚姻有期限，这次不想再先设终点。我还没答应复婚。我知道。你起来。以前总让你扬手等我，这次我低头问你，愿不愿意让我和你一起承担接下来的3年？不是回到过去，是从今天开始。关系修复期延长3年，
和京氏合同一样长。戒指戴吗？不戴，等你下次问。现在能抱吗？批准。现场突然停电，手机也快没电了。人和设备都没事。建立紧急联络方式，下次不需要常解释，先让我知道你安全。你最讨厌我用工作忙结束沟通。你说的对，明天下午4点我留1个小时，我们把这3天补回来。筛查结果有异常变动，需要按流程再复查一次。孩子看得好好的，为什么非让我们去大医院？筛查不是诊断，正因为现在看不出来，才需要进一步确认。孩子看得好好的，为什么非让我们去大医院？长知道了。别让你来接，这个别倒。基金只负责设备支持，医疗判断和转诊流程完全独立。基金可以公开全部记录，所有材料接受独立核查。你为什么直接联系院长？我不能看着他们把脏水泼到你身上。你可以提交材料，可以陪我准备证据，但不能越过我替我解决。难道我要什么都不做？你又把我变成了等你拯救的人。你的保护正在证明那些人说的对，好像没有顾城川，我就站不住。我不可能眼看着你被人毁掉，那也不能抢走我证明自己的机会。审查结束前，我证明自己的机会。审查结束前，我们暂停见面。你又要离开？我是在保护边界。如果你把每次暂停都当成抛弃，你在意的依然只是自己害怕。我不想暂停，也怕你不要我，但我接受。我不会再联系院方。材料全部提交，后续有法务和审计对接，我回避。这是第一次筛查，现场负责和设备原始记录。筛查不是诊断，发现异常后建议复查，是对授权者负责。项目说明不够通俗，我们整改。但不存在利益导流和个人干预。现有材料能够证明流程合规，未发现利益导流。为什么不进去？为什么不进去？那是你的答辩。我交完该交的材料，就不该站在前面。你不怕我失败？怕，但怕不代表我有权抢走你的战场。这次不是你救了我，可你
你终于学会，在我拒绝后，真正退回边界。至少下面的人是你，我不问未来会怎么样，但我每天都想见到你。我不管结局会怎么样，我想真的跟你在一起。我希望你回临城，希望每天见你，下班一起吃饭。这次为什么说的这么快？我学会表达希望，但不替你决定。职业发展、研究资源、团队权限、生活安排，先确定你真正不愿失去什么。失去什么？平台可重建，但必须真正独立。中心不能只是科室下属项目，我要建立的是能够长期运行的区域网络。独立预算、人员配置，我还要保留与京市的联合课题。我不是从大平台退回来，是带着3年的成果回来建立一个新平台。这是你谈下来的？我不想再接受别人替我出的2选1。有我的原因吗？有，但不只是你。京市课题完成了，凌晨允许我做真正想做的团队。爷爷年纪大了，我也想回来。还有呢？我不想再和你异地。别哭，别哭。没哭，最近没休息好。在眼科医生面前找这种理由。戒指呢？明晚6点半，3年前那家餐厅。做什么？把那顿没吃完的饭吃完。到时候约定。你再问一次。为什么现在给我？不是奖励，
也不是证明你终于合格，是我愿意重新庆祝一次。苏婉宁，你愿意重新和我结婚吗？不签3年协议，不因为家里需要，也不因为我等了3年。那因为什么？因为我爱你，也因为我终于明白，婚姻不是得到一个永远不会离开的人，是2个人每天都有选择，却依然愿意走向彼此。帮我戴上。我有一个永久期限。什么？每半年关系复盘。什么？每半年关系复盘，永远保留。害怕就说，失望也说，谁都不能靠沉默把对方推远。好。以前办过离婚，这次考虑清楚了吗？清楚了。以前我以为没有背叛，没有激烈争吵，就算婚姻经营得不错。后来才知道，沉默和忽视也会让人慢慢失望。结婚证给我。给。这么听话。不替对方。结婚证给我。给。这么听话。不替对方做决定。以后家里谁做主？共同讨论，谁更专业听谁的，都不专业就石头剪刀斗。可以报吗？证都领了还问？结婚证不代表可以跳过询问。批准。你不能因为我回来就觉得我永远不会走。我知道，你留下不是因为没有出口，是因为今天依然愿意选择我。那明天呢？明天重新选择。后天继续选择。今晚几点吃饭？6点半。临时有事呢？提前告诉你。会让我一直等吗？不会。